才不让我拍到！给我！放手！给我！给我！给我！这样。我瞧不起你，堂堂大律师，竟然趁人之危勾引良家妇女，贱！ 你才贱呢！气早大早，嘴巴那么臭，话那么脏。你贱，干嘛趁人家睡觉的时候偷闻人家？大色狼！那么一个美丽浪漫早晨之吻，从你口嘴里说出来是那么不堪的。你看看你自己样子啦，一副淫贱相，满脑子肮脏思想，我跟你洗脑了。不要玩斗气，上来翻脸啊！好，好，你不怕？那我就把你偷闻人家的照片呢，登在你的律师楼里，让整栋大厦的人都知道你是只披着人皮的狼，专门勾引良家妇女的大色狼。我跟易欢是堂堂正正在一起的，我才不管别人说什么，有本事你慢慢贴。老兄啊，你可不要忘记啊，人家是有老公的。我知道啊，是她老公不要她，是她老公抛弃她嘛，她有权利追求她幸福，而我就是她要追求的幸福，懂吗？这种话你都说得出来，我真的是想吐。还有啊，我警告你啊，易欢是被我真诚打动了，听清楚啊，是真诚的，不是你狗嘴里面什么抠影啊！你再乱说话，我信不信我把你狗舌头剪给我跟你说。好，你敢剪断我的舌头？我还有手可以写字啊！我现在不只要登照片了，我还要写上4个大个的字：奸夫淫妇。看样子不只要剪你狗屎，你要死剪，还不联手。就这样，杀到这口啊！救命！啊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救命！救命！救命！快杀人灭口！杀人灭口！啊，我们很喜欢闹着玩的。来这方长啊，看不够吗？没这地方那么脏吗？拿扫把来扫一扫吧。扫把在哪里？房间。知道了。Ben 啊，工人已经赶去会场装台了，我先回家换套衣服。不行啊，我看你没时间了。我现在要去机场接股神李浩，你得过去会场那里监督他们啊。可是我穿成这样子。喂，你这个废人还站在这里干什么？想办法解决啊！喂，你色眯眯要选对时间嘛？从刚才看到现在看不够吗？要不要脱光光给你看呢？对不起，一时失言。我说你嘴巴进铜锣章真的没有错的，真的不想帮你。走开！喂，你要去哪里啊？这么不够朋友？你放手，还没来不及了。你要去哪里啊？我要去买衣服给易欢啊！你相信我，我的 taste 不错的，给我20分钟。好，费用算你的。我现在过去机场了，会场那里交给你了。知道了。小姐，这个给我做码的。这花放中间，放过去。郑小姐，这些花放哪里？讲台的前面吧。好。穿上去吧。谢谢。还有，戴上这对耳环呢，应该更好一点。
尺寸刚刚好，比我想象中更完美。谢谢你，谢我。谢谢你让我证明我的眼光是对的。我得去准备了。这次麻烦大了。什么事啊？周先生和李浩吵架了，周先生不小心说了一句“新加坡人真笨”，李浩气得当场翻脸说不来了。周先生不知道李浩是新加坡人吗？李浩这个人啊，是出了名的狂人，脾气古怪。再说，大家都是新加坡人，说新加坡人笨只是一种自嘲，没什么大不了的嘛。讲座要开始了，那怎么办啊？你问我，我问谁啊？总之，头痛就对了。进来。哎，丽欢，是你啊？刘先生，是你？你怎么会在这？我们是这次讲座的承办人。哦，我是这次讲座的负责人之一。哦，讲座就要开始了，可是李浩还是不肯来，大家有什么对策啊？解铃还须系铃人。那你是要我向他道歉？道个歉没什么大不了的。你要知道，这一次来听讲座的都是为了李浩而来。如果他不出现的话，我怎么向那些嘉宾交代呢？而且这样一来，对我们主办机构的生意会有影响的。我又没有错，干嘛要向他道歉？这样不是助长了他的气焰？我也是看不惯他那种傲慢的态度。不过为了大局着想，我是不会向他低头的。他不来的话，我就告他毁约，要他赔偿损失。你也不查查他的底细，他跟多少个人打过官司？打官司对他来说简直是像吃饭，他才不在乎呢。是啊，我们又何必为了这点小事情，花时间又花精力的去跟他打官司呢？那你们的意思是，非要我去向他道歉不可？不如让我试一试，看能不能劝服他吧。哦，你有办法说服他吗？没有100%的把握，不过可以试一试。那就拜托你了。我现在就去。你好，我是郑一欢，是这次讲座的工作人员。我是代表主办单位接李先生的。李先生，大家都在等你啊。我说过了，我不会出席讲座的。新加坡人不是全都笨的吗？办的人笨，讲的人笨，听的人也笨，那还办这个讲座干什么？你走吧，别来烦我了。李先生。喂，啊，妈，哎，我知道，我会照顾自己的。你呢，妈？你吃饭了吗？我知道，清淡的食物是不好吃，可是为了你的健康，你一定要听话哦，妈，好不好？啊，知道，好好好，今天晚上我再给你打电话了，好，拜拜，哎，拜拜。你怎么还在这儿？我不是叫你走吗？李先生，走吧，走吧，你说什么也没用，别再浪费时间了，走吧。李先生，我知道你每次开讲座总喜欢先讲一则故事，那又怎么样？不知道李先生有没有5分钟的时间给我讲一则故事？如果我的故事能够感动你，就请你准时出席楼下的讲座。我为什么要答应你？因为你说你是全世界最会讲故事的高手，没有人能够感动你，只有你感动别人。所以我想跟你打个赌，如果我的故事能够感动你，那就请你跟我走。好，我倒要听听你能用什么故事来感动我。给你一个机会，5分钟，现在开始。周先生，只剩下最后5分钟了，你说应该怎么办？为了大局着想，个人面子问题还是放在一边吧。我看我陪你上去吧。那好吧。不用了，他们来了。
什么方法说动了狂人的？哎，是啊，我也很想知道啊。我只是跟他说了一个故事，他听了很感动，所以就跟我下来了。什么故事啊？说来听听。是关于一个伟大母亲的故事。切，老掉牙的故事有什么稀奇的？那你不想听话呢，就走开。说吧。从前有一个母亲生下一个自闭儿，遭受家婆的白眼，她的丈夫也因此抛弃他们母子不顾，确定结新欢了。但是这个母亲从来不认为自己的孩子跟别人的有什么不一样，她每天还是照常跟他说话，教他做人的道理，甚至到面摊工作的时候也会把孩子带在身边的。哇，你这是偷粤语长片的桥段吧？我说的是一个真实故事。后来，当孩子入学的年龄时，这个伟大的母亲坚持让自己的孩子进入正规的学校，跟其他孩子一样受一样的教育。但是就是没有学校愿意接受她的孩子，她就只好一间间去跪求，终于感动了一间学校的校长，答应让她的孩子就读。后来呢？这个自闭儿凭着自己的努力和天分，终于得到奖学金到国外深造，后来更成为财经界的传奇人物。因为他又对股市的行情看得奇左无比，因此有股神的称号。所以呢，自闭儿就李浩。你怎么会知道李浩的背景？我小时候就住在他家附近，常常到他妈妈工作的面摊吃面，听他老板讲他传奇故事，所以印象深刻。李浩蛮幸运的，有一个那么伟大的妈妈，她今天还有这样的成就。哎，其实你也是很幸运啊，你有一个那么好的助手，你今天的讲座才能够圆满的举办。是啊是啊，你眼光独到，替我找到那么好的助手，小弟我呢真的是感激万分。这样你满意了吧？不用那么客气啦。哎，我记得以前有人说过我是专门勾引良家妇女的大色狼，现在变成眼光独到了。我跟你说啊，这个人呢说话反反复复的，头脑力有问题的，你跟他做工小心点的，那神经病发作可能咬你一口。是啊是啊，我第一个就咬你！你想干什么？干嘛？不要玩了，够了！哎。休息15分钟。你好，怎么你不下去跳？就是啊，今天老师又没来啊？是啊，听说是他家里有急事。2个星期都说家里有急事，分明就是在躲着我嘛。你是在说什么？哎呀，你看他那失魂落魄的样子，8成是有病啦。什么病？相思病啦。相思病？你们才有病啊，神经病啊！开玩笑嘛，干嘛这么认真？谁有心情跟你们开玩笑？云姐，我有急事要找他，你知不知道哪里可以找到他？我也不太清楚啊，我只知道他是跟人家租房子住的，你应该比我更清楚啊。我知道的跟你一样多啊，你有没有他地址啊？你跟老师这么熟，你不知道啊？他是从来不给别人地址的，而且他整天搬来搬去，给了地址也没有用。你可以打他的手机啊。没用的，他连手机号码都换了。惨了，我这次啊真的被他害死了。发生什么事？到底发生什么事？说嘞，说嘞。我被他骗了。脚抬起来。我已经够烦了，你能不能让我安静一点？你干嘛这么大声啊？你看看这些账单，车子的记账。电话账单，你刷卡的卡账，一大堆账单，再加上新房子的贷款，每个月最少要给4、5千，利息加上利息，什么时候才还得清啊？我真的很后悔，为什么向银行贷款买排屋，干脆转手卖掉算了。啊，不可以卖啊！我都还没住过就把它卖掉，我还想找个人选个好日子让我们搬进去。不卖的话，你自己想办法还这个月的贷款吧。我哪里有钱啊？上次你把所有的股票卖掉，给我那2万块的私房钱，我已经拿出来给你应急了。你要钱啊？去跟大姐要啊！你不是出手很大方的吗？一借就是5万块，现在啊轮到我们要钱了。他借了这么久，也应该还了吧？
你呀？爹地，阿姨，你的车被人拖走了。什么？车子怎么会被拖走？哎呀，是哪个王八蛋干的？老公啊，怎么办？喂，我是曾三吉，是不是你们把我的车子拖走？我才欠多久的车期没还，你们就做这么绝？喂，怎么样了？还有怎么样？这些人眼里就只有钱，一点人情味都没有。不给钱，他们就不把车子给我。怎么办？没有车子去哪里都很不方便的。惨了，刚他们把车子拖走的时候，不知道有没有被邻居看到。如果看到的话，很丢脸的。你让我静静好不好？喂，我话还没说完呢。明天你去上班的时候啊，要是你同事问起你的车，千万不要说是被拖走的，就说你拿去车行维修了。还有啊，孩子们的补习费还没给呀。老公啊，喂。进来。郑先生，刚才有几家银行打来找你，找得很急，你要不要回个电话给他们？这些银行间里有一些存款了，就不停地打进来，叫你投资这个、投资那个的，烦都烦死了。以后他们再打来说我不在。Okay, no problem. 喂，我说过了，下个月会一起还，别再打电话来 ，OK？郑先生，你怎么了？不小心扭到脚了。上面的电梯又坏了。是啊，这栋大厦的服务啊，真是太差了，电梯3天2头都坏。哎，你不要紧吧？没关系。哎，郑先生，你脚扭伤了，还要出去啊？我没事。来，我扶你回办公室去啊，用药油给你擦一擦，就不痛了。来，走。郑先生啊，小心点啊！来这边。哎，郑先生，你别乱动啊！你的腿不好，我给你推拿，要不然不会好的。哎，郑先生，我到处找你，不好了，出事了，你快进去看看吧。哎，快进去看看吧，要出人命了，走啊！郑先生来了，你不让开。Eric， 你干什么？有话慢慢说，别冲动啊。郑先生，我该死！我沉迷于赌球，把所有的积蓄都赌光了，现在还跟银行跟这些大银行借了很多钱，满身都是债。现在我老婆还要跟我离婚，连孩子都带走了，我什么都没有了。你们还要对我什么东西？你们要就拿命一条拿去吧！冷静一点。是他们逼得我走投无路的。我不是不要还钱的，我是没有钱还的。我已经很累了，已经天天过着提心吊胆的生活，不如死了算了。你先不要冲动，让我去跟他们谈一谈。你们能不能通融，再宽限多点时间？他现在没钱，你们把他逼死，他也没钱还给你们。难道真的要闹出人命，你们才肯罢休吗？好吧，我就再给你1个礼拜的时间，到时候再不还钱，就别怪我们采取法律上的行动。走。谢谢。你先回家休息吧。郑先生，你不会辞掉我吧？如果再失去这份工作，我就真的死路一条了。
放心吧，我不会辞退你。不过你要想办法解决你债务上的问题，要不然他们是不会放过你的。我知道了，谢谢你，郑先生。赌博真是害死人，好好一个人搞到要闹自杀这么惨。平时看他蛮大方的，买给老婆的东西都是名牌货，没想到欠了满身的债啊。那些名牌货还不是刷卡付来的，刷的时候很容易，可是月底账单来了就自导自为了，所以千万别做卡奴。小姐，我要巧克力口味的。好的，来了。那，哎，是你啊！哎，不用了，我请你。谢谢。怎么啦？什么事情不开心？今天公司里有个同事被讨债的人追到公司来，逼得他差点要自杀。哇！结果呢？幸好没事。不过他也说得对，与其每天提心吊胆的过日子，还不如死了算了。哇，那什么鬼话啊？在他身上，我好像是看到我自己。每天一踏进公司，银行的电话就不停地打进来。总有一天，我也会像那位同事一样，被逼得走投无路，一死了之。遇到困难就想用死来逃避，你不觉得那是很自私、很不负责任的行为吗？你死了，你家人怎么办？你有没有为他们想一想啊？我只是说说而已。不过，有的时候真的很累，很想睡下去，不要再醒过来了。那这种想法就是不行的。我的情况也不比你好啊，每天做几份工作，帮我哥哥还债。我不是没有怨言。可是埋怨又有什么用？又不能把债还清。只有努力工作赚钱才是最实际的。哎，你赚的钱比我多，一定很快就把债还清的。希望如此。相信我，明天一定会更好。谢谢送我回来，跟你谈话真好，心情好多了。哎呀，以后有什么事想不开，记得可以找我聊天。钱我是帮不了你，但是呢，请你吃冰冰凉凉的雪糕，让你的心情不那么烦躁，我还做得到。那给你孩子。谢谢。哎，三吉，哎，包包。谢谢。拜拜。怪不得每次都有雪糕吃，原来问题就出在这里。吃什么雪糕啊？吃，不怕吃坏肚子啊？不准吃！呀，孩子们喜欢吃雪糕，就让他们吃嘛，干嘛说话这么毒啊？妈，你不知道啊，这些雪糕啊，这些雪糕很好吃啊，每一种口味都很特别的。啊你，哎，好了，不要吵了，吃饭了。阿哥阿伯来吃饭了。来替妈咪吃饭，阿嬷吃饭。来吃饭。干什么？你的衣服有一点脏啊。吃饭吧。做了亏心事，心虚啊。你说什么？我做什么亏心事？自己做错什么，自己心知肚明，还要我说出来吗？我到底做了什么事？你说啊！好啦，够啦！我想下来跟你们吃顿饭，不能安宁。你们还嫌我不够烦是吗？不想吃啊？不想吃，大家别吃。妈，你怎么了？发这么大的脾气？坐吧，坐。
什么事啊？怎么这么心烦？对，我笨哦，笨到做人家担保人，我还把房子抵押出去啊。现在那个人跑了，银行如果找不到他，一定会来找我要钱的。我哪里有这么多钱还给银行呢？男人真的都不是好东西呀！你在说谁呀？李俊雄啊？不是他还有谁呀？他说要跟银行借钱来买你们的房子，我才答应当他担保人的。我也是希望你们的房子能够早点卖出去，才会答应他，才会上当的。妈，你不要紧张，我看他应该不是这样的人吧？我也以为他是个好人啊，结果钱一到手人就不见了。我打电话给他找不到他，他又没来教排舞，分明就在躲着我嘛。真是惨了，如果银行找不到他，一定会来逼我还债的。如果还不了，他们就把我房子收掉，到时我和娘妈、一欢和 baby 都要到街上去睡了。你说该怎么办呢？不行不行，妈，你要去哪里？我去找云姐他们问问看有没有俊雄的消息啊。吃完饭再去吧。我找不到人，哪有心情吃啊？我不吃了，你们自己吃吧，我走了。妈，妈也是很糊涂的，无端端去做什么担保人，还说是为了我们。不对呀，我们又没有叫他去做什么担保人，说的好像是我们害他似的。你说够了没有？喂，你干嘛这么大声？你要自己在外面养狐狸还没有？妈咪，Daddy 去哪里？去找狐狸精啊！什么是狐狸精？吃饭啦！三吉，是你啊，二姐。我朋友志阳，我弟弟三吉。坐，我进门喝酒。好啊。啤酒3杯。你这个标准好丈夫、好爸爸，下了班之后不是回家陪老婆孩子吗？怎么也会出来喝酒的？你有没有听过一句话？当男人难，当一个好男人更难。不是啊，我听到的是，当女人比当男人还难呢。胡说，当年有什么难的？嫁了人，反正只有老公顶着，只要做做家务、带带孩子，什么都不用操心。男人就不同，要肩负养家的责任，要让家人生活得更舒适，就要更努力的赚钱。老婆要买房子、买汽车、买名牌，女儿要学钢琴、学芭蕾舞，儿子要学游泳、学画画、学小提琴。这些都要满足他们，才算得上是一个好丈夫、好爸爸。你是怎么了？到底受了什么事情？一个人倒霉起来，做什么事都不顺利，祖屋卖不出去，妻子被拖走，银行每天打电话来讨债，回到家里还要听老婆唠唠叨叨的念个不停。啊，不谈这些了，我们干杯，来。男人在外面跑，没有车子，确实这么不方便的。去把车子赎回来好了。不行，我不能要你的钱。拿去吧，You her brother， 不必那么客气，等你有钱再还就好了。是啊，借给你的，拿去吧。谢谢你，二姐。你什么时候交了一个这么阔气的男朋友？他是我中学同学，前些时候我们无意间碰见，我们就走在一起了。你们离开学校到现在应该有10几年了吧？能够再相遇到也算是一种缘分。我也是这么认为。那我祝你们永远幸福快乐，干杯！干杯！
不是喝很多吗？还要喝啊？刚才喝的酒就好像喝白开水一样，这才是厉害。来，干杯！我多喝了，你怎么还不喝？你不是答应过我不再碰这种东西吗？意思，那么认真干嘛？这才是真正的高级享受。我现在整个人都轻飘飘的 ，I feel good 。快点喝吧，让我们好好享受人生。来，喂，你这是干嘛？吃这种东西不但对身体有害，而且是犯法的。你有很好的家庭背景，有很好的前途，你为什么要碰这种东西呢？万一戒不掉或者被人家发现，那该怎么办？你有没有想过后果啊 ？Hello， 别这么扫兴好不好？人生苦短，不及时行乐，怎么对得起自己呢？你还是空姐，见过世面的。难道你一点罪恶感都没有吗？什么罪恶感？我又没杀人，我没放火，我只是做我喜欢做的事，谁管得着啊？如果你不喜欢跟我一起 happy 的话，就滚啊！在外面有很多女人排队呀，滚啊 ！Hello，Hey baby， 你马上来我的家，我有好东西跟你一起分享，你快点来啊！我等你啊！拜拜。你怎么还不走啊？你想玩三人游戏啊？来吧。怎么来了？怎么样？我今天是不是很不一样？是好看，不过跟你平时不大一样，有点怪怪的。对啊，平时除了上法庭，我是不穿长袖衣，也不穿皮鞋的。不过今天是我跟你第一次正式约会，所以我想穿的特别一点。约会？从今天开始呢，你就是我女朋友。你脸皮真厚。是班教我这样子的，他说追女孩子的脸皮一定要厚，要不然永远追不到。送给你。又是他教你的？虽然不是什么高招，不过大部分女孩子呢都不会拒绝的。刚好，我是属于少数那种。这样子啊，好了，不要了。蓉蓉太可惜了，下不为例啊，知道吗 ？Yes, madam. 阿 Ben 真够朋友了，这里气氛还蛮好的。又是他帮你订的位。
你都知道了，平时我吃饭都在小汉中心的，很少来高级地方的。你根本就不像是个律师，那我像什么？平民。我本来就是个平民律师嘛，很多时候帮人家打官司都是免费的，有时候还要倒贴啊，哪里有钱来这种地方？那今晚不是要你破费了？追你嘛，花一点钱没有关系。其实，就算你请我到小班中心吃一盘鸡饭，我一样会吃得很开心的。吃吧。一会儿。刘先生，你们也在这里吃饭了？啊，给你介绍，我朋友黄乐天。你好，见过了，上次在李浩的演讲会上。哦。哎，见到你正好。对了，不妨碍你们吧？啊，不会啊，来，请坐。哎，好。这几天呢，我一直想找你，就忘了你的电话号码，没想到在这里碰到你。你找我有事吗？是这样的，自从发生那件事之后呢，我一直没有机会跟你好好的谈谈，心中呢好像搁着一块石头。我真的很惋惜，听 P.L. 说是你自己要求辞职，我本来还打算挽留你，谁知道你却离开了。刘先生，你严重了。说真的，自从你走了之后，公司贷款部的业务在 P.L. 的领导之下一直在滑落，谁能够做事，谁不能够做事，一目了然。那最近我们公司打算到韩国开拓区域办公室，推广信用卡的业务，我想来想去呢，你呢是最佳人选。我？那如果你愿意的话，对公司签约2年，薪水当然比本地的高，年薪12万，外加房屋津贴，怎么样呢？我想我需要时间考虑考虑。当然了，你不用马上答复我。如果你愿意的话，公司会安排你到韩国去实地考察。不打扰你们了，那我静候你的佳音啊。我来。哇，年薪12万，很诱人啊！你应该不会拒绝吧？其实，对方开出的条件很诱人哦。换成是我的话呢，我也会心动。只不过，一个人去韩国，也要开拓新的市场，有你忙的了，工作压力不在话下，以后又不能够经常回来新加坡，哇，这样你的 baby 不就很少机会能够看到你了？还有啊，你阿妈年纪那么大了，我相信你也不怎么舍得离开她哈。那还有，那你是你全家人精神支柱嘛，对不对？要是家里发生什么事情的话，也不知道他们找什么人来帮忙，真的有点担心。你是不是不想我去韩国啊？也不是啦，我知道你急着要赚钱来还债嘛。那人家现在薪水出那么高，千载难逢的机会，不去又有点可惜啊。那你是赞成我去了？也不是啦。啊，那就是说，如果你一个人在那边生病了，又没有亲人在身边照顾你，那很惨的嘛，全家人会很不放心的。你啰里啰嗦的，你到底赞不赞成我去啊？我尊重你的决定。我知道该怎么做了。我说。其实最不舍得你走的人是我，你可以不可以为了我不要走啊？
间的魔法师，勾勒出爱最初的样子。我才发现你一直就坐在心里最重要的位置。当铃铛轻轨响起，那模糊变得更加肯定。爱天涯海角都不会走失，从一开始就在心里写上了坚持，让我陪着你，等多久都愿意。那无声哭泣，我会让你全都忘记，让我陪着你，牵着手向前进。